Lumbraco 是构成艺术科学城在瓦伦西亚的一个小城市公共花园，其结构与白色 Trancadas 风格典型的圣地亚哥卡拉特拉瓦的建筑的，它代表了作为一个现代建筑中串联型 Umbraculo 覆盖一个狭长的棕榈树和瓦伦西亚为 Rock Rose, Lentisque, 迷迭香、薰衣草、金银花、三角梅花园等乡土树种平行拱门之间。其他雕塑内的房屋由当代作家走美术馆户外雕塑米克尔纳瓦罗住持的 Francesc 小野洋子等